大家好，今天是我当月嫂的第40天。我妈这几天不搁家，我是真崩溃呀，家人们啊！我是既当爹又当妈啊！原本呢我是干月嫂的，现在好了，我是保姆兼保洁。好了，不多说了，我该上钟了。先给孩子整点饭，小场面，准备喂奶。谁看的呀？真的是要被你们气死了！但他真的好可爱呀！你说我能咋整？你谁让我猫多呢？你没事霍霍吧，我找大橘来帮我。妈呀，你瞅这小绿光一亮，肉眼看不着的，轻松都能拿捏它，刷一下就没了。还有这个缝隙里的猫砂就用它，天天睡觉的猫窝，卫生咱也不能忽视。哎呀，你就这一小会儿，你看我这陈杯都快吸满了，再给他们梳个毛。哎呀妈，你还来了，一个个来啊！别着急，哪个乖呀？咱先梳哪个。展示一下消失术。变没了，厉害不？你整完往那儿一放，自己就能收拾垃圾。哎呀，这刮的可得劲儿了！配件头往底下一放，不怕找不到了，真省事儿，还给自己补充能量，为了下次干活准备，这就是满分牛码吧？哎呀，得了，姑娘，妈光顾着忙了，那奶也凉了，这样式一喂行不行啊？一喂，真乖宝宝啊！来，妈呀，这宝宝真乖吗？谁家宝宝这么乖呀？姑娘别跑，谁家喂宝宝喂，你妈喂吧，行不行？妈老爱你了啊！